领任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进行导读。开经记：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有家大师正道歌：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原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命，彼来沉静未成抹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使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捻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吊骨神清风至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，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令，三生四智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。观二言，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极尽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禅坦坦，假扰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
多劫成为忍辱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壤惹，沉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绝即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解此如意珠。自利他终不解，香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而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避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寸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盘子圆成八万门，刹罗灭却三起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直抹得，莫实说，说实默。大师门开无庸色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家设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池土，
菩提达摩为初祖，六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二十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痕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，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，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岭无杂树，玉密生成狮子树，静静林间独自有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刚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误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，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喝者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觉虚醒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乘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子惟越往施功，根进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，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措。在欲行禅之建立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放纵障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打。只知放纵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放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矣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世供养感慈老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丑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往最高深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哦，一切圣贤如电斧，假使铁轮顶上悬，
定会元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蛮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莫将广见谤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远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混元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耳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等亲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多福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首，1叩再叩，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，姓氏审依华。
尽是红诗亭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、弥勒祖师、南海古佛、南海古佛、济公活佛、济公活佛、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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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我的导读到此。